今天今天不上班，今天回西城。各位副院长，听我一句劝，不爽的，要么就跟开了水龙头似的，要么就跟上了火似的。哎，闻这个，哎呦，这鼻子可算是舒服了，真忍不住分享给一到这个季节是跟我一样的人。而且现在换季，不管大人小孩，只要这里闹情绪的，你就这样来上一天。一吹空调就打喷嚏，你以为是着凉，其实是空气质量告急了。你打的时候你告诉我，又戳你眼睛上了怎么办，老铁？是了，还是不爽的，要么就跟那个水龙头似的。大锤，你别又犯了啊！我过敏性。这里都有。头那么大吗？帽子盖不上。准备闭眼折磨的一天。你就赶紧去拍啊！你就赶紧去拍啊！哎呀！操！说到我了是吗？打喷嚏了，是不是说到我了？100岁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稍等，打个喷嚏。你要问什么时候开始做？